娘子，请吧。还挺有办法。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！娘子，若我两只病头都中了，按照这投壶的规矩，可算是我赢。你投吧，我才不信你会中并蒂莲呢。那就看好了。哎呀，娘子，你又输了。哎，今天运气真好啊。功夫呀，公子，公子，公子，你没事吧，公子？你是在为我伤心吗？娘子，你别哭了。娘子，是我错了，惹得你生气了。我才不是什么，我可不是那种任人欺负的弱女子，嫁过来给你冲喜，已经够气人了。这都怪我这身子连累了你。不过，你跟我想的不一样。你这是需要冲喜续命的孱弱公子。如假包换。看你又喝酒，又投壶的，真是古怪。这人世间的事，一两句话说不清楚。你反正已经嫁到戚府来，日后我再慢慢告诉你。不过你放心，我绝对不是冒牌的齐天雷。可是，我是冒牌的杜冰燕。倒是你，这扬州来的大家闺秀，怎会是如此作伴？谁说大家闺秀就得摆着了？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爱好和习惯，就像你说的，这人世间的事儿，一句话两句话讲不清楚。我个性为何这样，日后跟你说。好，这样的性子倒也好，我也不喜欢那端着板着的大家闺秀作伴。